此刻当下的感觉确实是我觉得遇到一个很不错很适合的一个男人。我们就是因为可能遇到的那个时间点会给别人抓住把柄，真的过程你怎么说都 OK， 然后我又没有办法说要把所有的事情原原本本的刚开始发生了什么，为什么发生成今天这个样子，所以我觉得算了，还是不要再看了。抖音